谢谢点赞。又开始无限炼金木了。全景天窗。嗯，全景天窗，然后它这个天窗有滑动和抬升的功能。这个天窗没有打火能开吗？啥？开不了。要不的。不辛苦，不辛苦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。二手330多少钱？嗯，一车一况一价，看你要你考虑多少钱呢？你考虑多少钱的预算？你可以跟我们说一下，因为二手车的话，什么价位的都有，你可以说一下你的预算。可以放平睡觉吗？可以呀。21年的330。330要看多少万公里，嗯，你要看车况，这个具体的话我跟你说不准，具体的话私信一下后台，看你要哪一年的什么车况的多少万公里什么。